所有革新的动力都来自于永无止境的挑战，这种挑战总能让世界震惊，给世界带来新的变化。金融的发展也不例外，金融一的创新使世界变得更加便利，改变金融生活的革新。Nautilus小新就是这个革新浪潮的弄潮儿。 Nautilus小新的所有革新都来自于孕育了众多核心技术的小新研究中心，这个大韩民国金融自动化领域最早成立的 Nautilus小新研究中心， 开发了数百种核心模块，并研究出各种金融自动化系统，并以此为基础开发出软件、硬件、个性化设计及服务等综合性先进自动化解决方案。 在具备世界级生产能力的 Nautilus小新硅尾工厂， 每年都能生产10万多台自助设备，并可自助生产现金循环模块、纸币支票混合存入模块、现金取款模块等各种模块核心。尤其是这里还可以根据客户要求定制生产非规格化的、具有多种功能和设计的个性化自助设备，并对内外部模块的组装、 质量检测、发货等全过程提供一站式服务，而且通过对噪音检测、温度、湿度环境、防水、键盘寿命、震动、滑轨寿命等进行数百万次以上的试验，保障产品质量。주어진 환경에서 각자 노력을 해서 성과를 내고 그 성과물이 고객한테 좋은 평가를 받음으로써 성장하는 그런 계기가 되었던 것 같습니다. 일반 제품을 그냥 판매하기보다는 고객의 가치를 최우선으로 생각하여 맞춤형 제품을 판매를 해왔습니다. 업계 최고의 기술력, 고객 경험을 바탕으로 한 혁신적인 디자인. 반드시 최고를 만들어내고자 하는 근성이 중요하죠. 这些领先的技术、追求最优品质的努力，以及为满足顾客而付出的热忱， 都将通过 Nautilus小新所有产品表现的淋漓尽致，产品增加了以往自助设备所没有的革新功能，以更安全、个性化的系统及新颖的设计满足了世界各地全球化企业的不同需求，与他们结成了长久的合作伙伴关系。小新集团是一家在世界150个国家拥有70多个全球化网络的企业， 而 Nautilus小新就是其中的一家分公司。小新集团在纤维、重工、产业资材等领域的年销售量超过220亿美元，是实力雄厚、深受信赖的跨国公司，也是其他分公司的坚强后盾。Nautilus小新的挑战永无止境， 无时无刻不在通过每个人的辛勤努力创造着新的革新。在互动金融与技术创造的未来，请让 Nautilus小新与您的成功结伴同行。